从没有见过这么狠心的父亲，为了让女儿变成杀人武器，每天强迫她进行超能实验，而每一次实验都会对女儿造成巨大的损伤。但父亲并不在乎这些，甚至要求她用念力杀害动物。心地善良的石基不忍心这样做，就会被父亲一次次关进小黑屋。但这次，面对父亲，他还是不能完全反抗。其实他的超能力不止这些，只要给他一张照片，再把它放进盐度66%的容器中，他就能进入对方的意识中去，用此来获得机密情报。然而没多久就出了意外，在一次念力实验中，石基遇到了怪物，由于念力故障，竟然将怪物带到了现实中来，这就是所有灾难的开始。石基也趁着实验室混乱逃了出去，他已经3天没有吃东西了，路过一家快餐店门口，趁老板不注意，他悄悄溜进后厨，见到薯条就开始狼吞虎咽，不小心被老板发现了，老板很快就抓住了他。见他一脸狼狈，不知道这是谁家要饭的孩子，老板不但没有惩罚他，还给他做了个牛肉汉堡，换了一件衣服。老板还给当地福利院打了电话，没过一会儿，屋外有人来了。老板没有怀疑身份，把他带进店里，等待他的却是致命一击。石一赶紧逃跑，没想到他们早有准备，后门也被堵住了。他的父亲听到声音过来，手下已经毙命。没错，是女孩用念力解决了他们。另一头，几个小伙伴正在冒着雨寻找威尔，他们听到了什么奇怪的声音，转过头，刚好遇到了逃出来的石一。他们把他带回家里，由于长期被实验室禁锢，石一甚至都不太会说话，也不知道男女有别。This is mental. I wish she can talk. She said no one yes. Your 3-year-old sister says no one. You tried to get naked. There's something seriously wrong with her. Like, wrong in the head. 石一在麦克家里发现了威尔的照片，他告诉伙伴们，威尔被怪物抓走了，时刻在面临危险。小黑不以为然，他认为这是石一想要留下的借口，吵嚷着要去告诉麦克妈妈。石一再次使用了超能力，让小伙伴们大开眼界。麦克很快给他端来了烤肉补充体力，小伙伴们也相信了石一的超能力。We never would have upset you if we knew you had superpowers. 小黑说，一切只是为了找到朋友威尔。似乎石一对朋友的概念不是很清楚，大家解释道，朋友就是可以赴汤蹈火的人，会把好的东西共同分享，而且不会违背承诺。When you spit. Spit? A spit swear means you never break your word. It's a bond. 就这样，他们成了好朋友。这个母亲太可怜了，丈夫离她而去，小儿子被怪物拖走，她让大儿子四处张贴寻人启事，几乎花光所有积蓄，好不容易等来了电话，一股神秘力量把电话烧毁，她不得不买一台新的，然后就拿一个沙发坐着，不吃不喝的等待电话响起。不知过了多久，电话终于来了，但还是只能听到儿子的喘气声。又一股神秘力量把电话烧毁了，威妈陷入绝望的痛苦之中。就在这时，家里的电灯闪烁不停，就像摩斯密码在传递着某种信息。威妈胆怯地向前挪去，突然，威尔的房间传来声响。威妈推开门一看，一个巨大的异形出现，马上就要冲破墙体。威妈吓得赶紧逃跑，可偏偏车辆又启动不了。好在房间里平静了下来。威妈以为是自己幻觉，又折返房间去了。但她隐隐感觉威尔在用灯泡和她交流，她就这样在威尔的房间守了一夜。第二天，大儿子乔森推开房门，看到母亲在和一堆台灯对话，满脸问号。Will, your brother's here. You show him what you showed me, baby. Did you see that? Electricity, Mom. It's acting up. It's the same thing that fried the phone. No, it is not the electricity, Jonathan. Something is going on here. Yesterday, the wall. What? What about the wall? I don't know. Mom, I don't first know. the lights, then the wall. I just know that Will is here. 大儿子知道一定是母亲精神出了问题，弟弟丢失对他打击太大了。威妈知道没有谁会相信这样的事情，只能自己默默寻找办法。